男子戴着帽子左顾右盼，不时看看外面有没有人来，对着娃娃机双手不断的抖动，看起来特别奇怪。男子从口袋里拿出螺丝起子，把娃娃机的玻璃敲开一个缝后，将铁丝放进去，开始勾娃娃机里面的物品。地上已经摆了好多男子的战利品，但他还不满足，继续尝试其他的机台。这他是公称啊，他真的是夹不到，心有不甘啊，所以才动了歹念哦，然后利用他的器具，然后去取得这些物品。台中乌日区一名男子因为花了不少钱夹娃娃，却都夹不到，异想天开，使用工作的工具敲开娃娃机的玻璃板，放入铁丝，勾取打火机、三 C 等物品，让店家损失约3000多元，也把娃娃机给破坏了。而这些行为早就被店里的监视器清楚拍下。他左手有戴了2串的佛珠，那我们根据他这个特征，还有穿着胶耳托，那他到现场也有使用一个交通工具哦，那我们巡线予以通知，到案说明。就是这个画面，男子敲开娃娃机时露出手部带着的2串佛珠，非常的明显，也让警方锁定目标，顺利的将他逮捕，依法送办。记者林柏崇、罗玉君台中报道。